全国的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8月29号星期五控盘高手我们的那个软体的教学节目那我想这个礼拜应该大家也要发现到了大盘打回到接近9000点的时候，就出现了将近500点的反弹那昨天最高也看到9500那当然啦，我还是那个重点，大盘它反弹到哪里涨到哪里，都不是我们节目上或者是在这边所跟大家探讨的重点，因为我们的重点还是要摆在假设大盘它是有行情，那你在选股的方向上，比如说你到底应该选什么样子的股票，那你再去抢跌升的，或者是你要去买那些续抢的，你一定要有个，比如说有一个依据嘛，总要有个想法。比如说你就帮你把豆芽，你想吃面，你想吃饭，你一定会有你自己想要吃东西，想吃饭吃面的想法。做股票也是一样，对不对？有钱的人喜欢买高价股，比较没有钱的人喜欢买低价股，道理是一样的。对不对？每个人都青菜萝卜各有所好，但是在你挑青菜萝卜的当下，我相信我还是比较建议大家，做股票还是要有一个非常最基本的概念，就是什么概念？这2个字，你一定要搞清楚，你要买的那个股票，它的趋势是在多，还是趋势在空？如果一个连最简单趋势都看不懂的人，你搞个公以后的看挖的机，那我都绝对不相信的啦。比如说有的股票它可以涨1倍、涨2倍，这种股票你不知道要做，结果你可能去做那个已经不断破底，像那位数啦、台讯那股票，都是几乎完全没有涨的股票。那你说去压那股票，其实就算台骏好了，就算这2天位数台骏有反弹又如何？你已经早就跟大盘脱钩了将近2、3千点的行情，所以你可以知道说，今天选股，当然啦，如果行情它是持续往上的，那我们在选股的方向上，记得顺势才是一个最重要的做法，才是一个做股票真正能够赚得到大钱的一个概念啦。我相信之前有看过节目的，不管你是看过电视的，或者是看我们这边，或者是看我们的教学影带，我常会举好几只股票要跟大家做个见证。比如说我最近在节目上常常在提醒大家，像那个4947的昂宝，我先强调，我对昂宝我并没有对它有什么偏见，我只是要告诉大家，当一只股票它开始大涨之前，它大涨之前，我不管它，我不预设说它会涨到哪里去。当那一只股票它开始要大涨之前，它一定是有征兆的。好比说，我们今天在节目上曾经教过大家，我们的主图，就是看我们的控盘 K 线，看后盘力脉。可是我相信只要用过软体的人，我都会教你们另外一个指标的重点，就是我们的买卖力道指标。那这个买卖力道指标，顾名思义嘛，对不对？就是看买方跟卖方哪边的力道比较强，所设计成的一个指标。那很多投资朋友把它解释成那跟人家我们才讲什么大户指标有什么不一样？其实逻辑概念是差不多啦，只是说因为大户指标太多人在用了，所以我就把它取名成买卖力道指标那我问你嘛，如果一档股票在低档有大户有大咖也慢慢那边，不可能它的力道是在这种空方的，对不对？可是相反的，如果大户他在低档默默的吃货，默默的买货，逻辑上来讲，它的笔数单笔的成交量，甚至于它的量，或者是我们从一些买卖的一些成交张数、平均张数，其实可以推断得出来，其实有人在低档买股票。那你去看今年，我们讲去年讲错了，去年7月份发现到，当昂宝准备从100块这边起涨的时候，有没有看到？在起涨之前就已经开始有人在吃货了，最明显的是在这一段，来我们再往前看，最明显是在这里，你看那时候昂宝还在7字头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你看这边在低档吃货的力道之大，对不对？可是这一段的吃货，其实反弹的那个幅度并不大，这边反而弹了将近6、7个3、4个月之后，才开始出现主升段的行情。不管如何。不管你今天买在最低点，或者是要买在起涨点，关键在于说，当它开始起涨的时候，你有没有什么独门的方法配包，买在人家怎么样更早的时候？以昂宝来讲，我们看到
什么叫量？是价的先行指标。就像古代的人诸葛亮常讲的嘛，对不对？兵马未动，粮草先行。为什么像以前三国时代诸葛亮他非常重视粮草，他也最喜欢去劫人家的粮草，对不对？他每次出去打仗，他都先打听曹操的粮囤在哪里，对不对？谁的粮囤在哪里？他一定都是先去破坏人家的粮草。为什么？把你的粮破坏掉烧掉了，你兵哥无饭通吃，大家巴肚枵就无来好好震惊，那当然他很容易可以把你打赢的嘛，对不对？所以为什么在古时候来讲，举凡所有的战争，不管大小战役，他们都会把你这些士兵要吃的粮当成一个首要要准备的工作。你看，不管你像以前汉武帝的时代也是一样啊，你要去打匈奴，你总不能叫你的兵全部都喝水喝西北风就可以去打嘛。所以他开始就是养马，对不对？然后铸兵器，重点就是怎么样，大量的什么种田，开垦啊，把很多一些荒废的田，然后开垦，然后去种属于他们自己军中来吃的粮，都是一样。每个年代、每个朝代、没有一个年代朝代是例外的啦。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运用到现在股票市场的概念来讲，你说这样子的概念有通？我通吗？我通，有通啊！你看，当它准备大涨之前，量那个力道很明显就是怎么样，比股价还要先发动。你看它越涨，其实力道越来越弱，表示它在涨的过程中，它其实怎么样？每到一个高点，它在跑一些；每到一个高点在跑一些，一直到有没有看到？在还没出现 S 之前，有没有看到这边？对不对？我相信只要有来公司看软体，我一定都会仔细的教你看。当它最高价来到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看到它的最高价来到360几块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为什么？那时候的安保很多老师来看它之后，可是你看这边买的力道，甚至于这里有没有看到？这边的力道就已经开始有点变得很虚弱。这就是我常讲，这叫假突破真拉回啦。很多投资人可能不懂，什么叫假突破真拉回。意思，我跟你讲，这个有机会再慢慢来讲。最明显的例子就是基亚太多类似这样的股票。但是今天我们不是来讨论什么叫假突破真拉回，我只是要让大家知道，当你买一档股票，利多那么多，不断在发利多的时候，可是看一下我们的买卖力道，你可以发现到，好像有人在高档跑过。那遇到这种情形的时候，我只能提醒你们，投资朋友就不要再去追它了。包括2231的这个维生也是，你看利多不断啊，对不？讲哇好多哇好啊，你看哇，从89.8块我们指标翻红，一路狂飙啊，大家赚300多%，将近4倍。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到，当它在高档开始公布财报的时候，很奇怪开始利多钝化，为什么？因为这边开始有人在怎么样跑过了嘛。可是，在它开始大涨之前，有没有发现到？你看，真正看好这只股票的人，早就在低档买好，在等你了，对不对？就准备怎么样？逼近高出，把货倒给你们这一些都来看财报，然后事后诸葛的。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像以维生来讲的话，万一你刚刚买在最高点，我跟你讲，到今天为止收309，你还是亏钱的。还有包括这个，我之前在节目上提醒过大家，这个基价也是一样，对不对？你看它是不是每一档股票大涨之前，这个买卖力道都会先反映在先，都比这个买讯还要提早反应。这就是我讲的概念，兵马未动，粮草一定先行，对不？知道有内线的，甚至于说这些主力大户，甚至于公司派或者是大股东，早就在低档怎么样，偷偷的买，偷偷的吃。可是我问你，我投资朋友，我问你。你有这样子的指标可以辅助你知道有人在低档吃货吗？我相信你的手上一定没有这种指标的啦。可是相反的，你看你怎么知道有人在高档跑货？你没有用我的软体，你没有用我的指标，你怎么知道有人在高档跑货？所以你可以知道说，今天我们常常讲说，指标虽非万能，但是你今天你真的你想在股票市场中能够大赚，能够成为赢家，我常讲股票市场中绝对只有2种人而已啦。不是赢就是输无第三种，无种拍博，你知无？不是说你上赌桌还可以买闲的，买什么没有？不好意思，只要坐上这个赌桌来，都是要付出成本的。要不然就跟他升100+2赶快，你的盲注、底注当时都是一定要给的，对不？
不是讲你今仔日安尼坐遐蒙诶伊啊，你会使无算成本，没有那种事情。这个市场不是这么现实，所以为了避免成为人家的怎么样嘴上肉，为了避免变成最后就是老鼠被大股东那个斩杀的那个刀下亡魂。今天投资朋友，你一定要有概念，对不？就准讲你就算你真的不会知道哪边是最低点的买进好了，可是当你的股票开始类似像技嘉在高档有问题的时候，至少该卖要卖。包括这个天宇也是，你看，是不是在大涨之前都是量先价行？是不是开始准备大跌之前都开始怎么样？你在高档跑过，都是一样。包括这个我曾经做过这个正理也是一样。你看，在它开始准备大涨之前，你看这个买的力道多么的怎么样雄伟，对不对？多么的漂亮。可是当它开始即将开始怎么样要拉回的时候，你看是不是高档就开始怎么样有人在跑过？所以说，投资朋友，指标的优点，当然哪天时间的关系，我只简单的大概跟大家提醒。但是在我的心里面，在我买软体这么多年来我的经验，我只是要告诉大家，今天软体，当然我没有办法去告诉你说今天用软体一定用的赚不赔，这个让它波及。但是至少你拥有一套好的指标好的软体，对你来讲它是有很大的一些帮助。至少有一点我可以很肯定的，一个公正客观的分析是绝对你需要的。节省你分析的时间，也是很多人怎么样所需要的。你只要学会使用空盘 K 线的5大优点，把多空的趋势看得清清楚楚，你就不会去犯很多人会犯的错误，你就离那个赢家的脚步就越来越近了。那就像我常讲，用我们的指标，你只要持续的看我的节目，甚至看我们礼拜5教学节目，还没上课啦，毛 DVD 有去看，那说不好意思，也不用去学习一些很复杂的理论。你就完全按表操课，按照指标上面所告诉你的去操作就可以了。那你今天不管是使用电脑版或者是手机版，我们一律，我们都没有什么让助理去教你的啦。你有任何的问题，使用上的问题，不管是软体的、电脑的、手机的，有问题随时打来问我。挂电话让我底如果你要问比较复杂的问题，我们另外再排时间。那当然，你现在只要买周老师的软体，我们最基本的。这个简讯也会送给你，看你在一般会员的或者是软体会员都可以。再配合战报的提醒，就像比如说我去年我做力旺，对不对？我们都是有证据的嘛。你说做力旺大赚，难道就是这么唯一的一档代表吗？太多，我去年大赚股票很多。那为了让你们能够知道说我们软体的优点，为什么要去买这样子的股票，所以我们都会设计让战报让你知道说为什么我们要买这样子的股票，这样你才比较敢跟敢买嘛。不然你有时候看很多老师在喊这些股票，这些怪怪的股票，你也不知道为什么而买，对不？要随便也都听，然后该可以赚1倍2倍没赚到，就只赚到1-2成，也是很可惜。所以说今天在股票市场中想要赚钱，它其实还是加减，有一些配博在，而这样子的配博就看说你今天你想跟谁去学习。那今天如果说你们有软体上的什么问题不了解的地方，也需要我亲自解答，或者是需要我们的服务人员，或者是来给你解答，还是你要亲自来跟公司看软体的，我们都非常的欢迎。但是要记得先打电话来告知一下，我们再安排有人去招呼你。那有任何不了解不清楚的地方，也非常欢迎怎么样来电跟我们的夫人洽询。那节目之后也预祝所有的投资朋友周末愉快，我们下周见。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